站在阳台上望着整一个小区园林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今天带你们来佛山里水看一套96平的三房户型，3.6米的客厅开间，餐客厅一体。过来这一边看到的呢是一屋玄关，旁边是做了一整排的鞋柜收纳柜，餐厅摆放居家四人桌，旁边就是您家的厨房。 L 型的操作台面布局，这边出来是有个生活阳台可以晾晒衣物，附近的商业市场生活配套一应俱全，20来分钟就可以回到荔湾白云叶秀，上下班再也不用担心迟到了。这一间卧室8个平方，赠送了一半的面积。这边出来呢是有个3段式的干湿分离公区卫生间，旁边呢是有一个儿童房，把床和飘窗挨在一起，利用率更加高。再走过来这一边呢就是主卧了，这一边预留好3000式的衣柜，主卧呢是配有独立的卫生间。现在看到的整一个户型都是我们交付的标准，在佛山里水这样的三房你会喜欢吗？